原始出的最新国风皮肤，直接给我帅哭！来感受一下，兄弟们，哇，手上还飘着火焰，并且他这身搭配，他的包括他小刀上边还有一个铜钱，看见没？非常的具有中国元素。再看他的龙刃，哇，直接是一把宋代手刀，直接是感觉要上战场看鬼子那种大刀啊！并且还是双刀双刃，哇，太帅了！再感受一下他的标，哇，就像一团绽放的火焰呀，太他妈crazy了！再看他的名牌，哇，crazy，这不就是烈火将军吗？受不了了，直接试用感受一波，兄弟们来。OK， 非常英俊的侧脸，转过来之后，除了这只独眼有点疼以外，其他都非常完美，兄弟们。感受他右键，仔细听，右键的时候有破风的声音，近战也有风，有特效啊，有特别音效，很帅。然后再感受一下他的龙刃，兄弟们，听到没有？自带 BGM， 拔刀自带 BGM， 我的天，直接给我帅麻了。这个皮肤国服回来必买定入，但是亚服消费不了一点。